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富哥。最近来了一组很棒的无线麦克风哦。这个无线麦克风是 Salamonic 的 Air， 它本身呢就是具有很棒的降噪功能之外，它还可以让你的麦克风同时一路送给你的专业的导播机，同时一路呢送到你的手机，它可以两个设备同时去做收音。那如果是在手机的界面的使用呢，它还有一个 Type-C 的洞，可以让你的设备呢同时的边充电边使用哦。那如果说你想要在户外这么嘈杂的情况下呢，去做收音的话呢，它还有3段的降噪部分可以处理。现在你听到的收音呢，是我们没有降噪的部分，来开启另外一段。好，现在这一个呢是另外一种降噪的模式，你可以听一下，在相同的环境下，它的声音降完噪之后的效果。各位，这是另外一个降噪的模式，你从刚刚的这个3个档位，你就可以知道这个麦克风的降噪功能多厉害啦。那你要做自媒体，声音非常重要，所以我非常的推荐你参考我们这个 Salamonic 最新上市的 Air 无线麦克风，1对2，一颗麦克风可以用10个小时，里面总共有2颗麦克风哦，可以参考一下。还想了解更多的，欢迎私讯 PQS， 我是富哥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